乘客，歡迎乘搭九龍巴士公司900線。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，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。縱是囉嗦始終關注，不懂珍惜太內疚。沉醉語音皆他不讚賞，母親的愛卻永未退讓。決心衝開心中掙扎，親恩終可報答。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，一生眷顧無言地送贈。是你多麼溫馨的目光，教我堅毅夢着前路，叮囑我跌倒不應放棄。沒法解釋怎可報盡親恩，愛與寬大是無限，請准我說聲真的愛你。仍記起溫馨的一對手，始終給我照顧。